这个赖清德蛮吃豆腐的啦，对不对？就是人家以前都做了，你现在跳出来说要改，还有不过抢着吃豆腐还不止他啦，柯文哲看看哦。大家很讶异的是，这个刚刚李俊英刚不是有讲到说，网络上有一个新的民调吗？就是针对柯文哲的发言，那不礼貌的乡民团建立一个民调，说柯文哲有讲到说，这个针对年改啊，政府的确有失信于民，所以他问了网友说，那真的有失信于民啊？就这个网络调查发现，有14%的人认为是没有失信于啊，认为是失信于民。而86%的人认为是没有的，所以这个网络民调就大大的打脸了柯文哲。不过大家很好奇哦，这柯文哲的用字到底是怎么用字？我们来看一下，他说20年前要处理的事情，那如果不处理的话，那现在怎么处理都不对啊！你一年说这个年改可以省180亿，可是前瞻计划花了好几千亿，你又乱花，所以人家不服气啊！啊，反正这就是一笔烂账啦。哎，你这柯文哲遮起来很像李莱西讲的话哎。等一下，他不是都有讲吗？李莱西好像感觉我怀疑他有偷看李莱西的直播，然后那记者就追问他，就是我刚刚讲的，我觉得他有一点这个模糊装傻的状况，就问他说：“那你要不要支持恢复18%？”他说：“不过我还再一次强调，其实韩国瑜真的没有讲恢复18%。”对，不过记者就用这种问题去问他说：“现在就是这句话就是简而概之叫做恢复18%。”然后就问他说：“那你既然是这样觉得政府失信于民，那如果你当上总统，你会不会恢复18%？”柯文哲马上装傻哦，他知道这个地雷哦，好，他就说我没有领过啊，我不晓得那是什么，也是真的了。我如果没有记错，他好像家里也是公务员还是什么的，这个18%他应该还蛮熟啊，老师啊，爸爸是老师，所以搞不好他没有领过啊。爸爸，好了好了，好来看看未来上任之后有没有可能要改回年改，更厉害喽，装傻的 Part Two， 他就叹气，他说。比较正常的国家应该是法不可以溯及既往，当时年改的时候是在法律上最大的问题就是它溯及既往了，那这样的确会有失信于民的问题，所以所谓的失信于民的话就是这样来的。那讲了半天他也没有说要不要改啊，所以就问他说啊，所以你的态度是跟韩国瑜比较接近吗？但是这个国家政策也不能这样子翻来覆去啊，讲到重点他就说不可以翻来覆去，所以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他可能真的要想一下该怎么办，因为年改这件事情大家为什么叫他 2.0？ 因为2020的总统大选，如果你要选总统，这个话题不能回避啊，一定要提出政见，一定要拿出来讨论的啊。现在我们线上好像是这个李莱西就在我们线上，还是我们先来问他，免得他等太久。对对对，哦，理事长，端午节快乐！理事长，端午节快乐！大家好，我怕你等太久，先问你啦。好，因为你明天还要去花莲哈，我们不要占用你太多时间。对，我现在在花莲。啊，你已经到花莲了。你已经在花莲啦。我现在穿的就是国旗装、战斗装。哇，啊，你背景是在饭店吗？哦，没有，我就住在这里。哦，你住花莲啊？我花莲的女婿。哦，所以他不用担心那个。那你今天有到东大门那边看一下了吗？我去过了。状况是怎么样？我去过了，很热闹，有好几家电视台都来了，好几家电视台都来了。然后我们家也去了，我们有去哦。周边的生意做得很好。好，那我们来讲18%的部分。对，18%的部分，你听到赖清德讲说，这个可以必要时可以微调，你的解读跟你的感想是什么？讲大白话，都是一些政客。其实。跟李俊毅讲一样的话了呢。年金改革所谓的退伍制度的改革，其实赖清德也好，林权院长也好，几乎都没有智慧的余地。这个整个政策的改革是由总统府国家年金改革委员会陈建仁副总统跟行政院的年金改革办公室主任林万益先生在主导，所以林权卸任的时候，细数他的政绩，没有年金改革。赖清德卸任的时候，细数他的墓志铭，也没有年金改革，也就是说，他们自己也不敢说所谓的年金改革是他的政绩，因为他不当的剥夺人民的财产权。那柯文哲先生更奇怪，他以前讲说年金改革是违宪的，但是好像也要做。那现在他又讲了失信于民，那将来怎么补救？那其实。赖清德现在为了选举的因素他说可以微幅的调整。其实赖院长，民进党现在还在执政呢，你要微幅调整，不要等你要选总统吧，现在就可以做，是不是这样？如果民进党
立法院有三分之二的多数，行政权又在你手上，那蔡总统如果有心要改，赖院长有心要改，你就打个电话给苏贞昌先生，沟通一下就改了嘛。那立法院有民进党的委员，有46个立法院民进党的委员，加上国民党，可是支持赖清德只有4个啊。可是超过半数的立法委员，就是国民两党超过半数的立法委员已经联署，要做微调。对对对。结果最后进入二读还撤案。那这个国家乱了套，你自己都认为改得过度了。都觉得不好，可是我不晓得为什么提了案又撤回，提了案又撤回，来来去去，这个国家我不晓得为什么。刚刚讲说连改民调超过80%支持哦，很多事情是不能用民调的。我来做个民调，说立法委员薪水太高，请问要不要减？我跟你保证，99%都说要减。你说觉得总统薪水太高，要不要减？要，99%都说要减。就别人的钱是不能民调的。你怎么改别人的钱用民调？那我说郭台铭的钱99%捐出来，民调看看会不会通过？我跟你保证会通过。所以所有台湾的有钱人，课税要课50%以上，会不会过？都会过。所以才讲说财产权是不能表决的。可是今天大家用民调，这本来就是一个错误的命题。那拿别人的手头去撞墙，我觉得不好。理事长、啊，那你怎么分析赖清德讲这个话，他的用意、他的目标是什么？他会抢得到，他在初选可以抢得到所谓你们这些军公教的票吗？我觉得他任内通过的年改，那林权院长任内、通过的草案，赖清德院长任内通过的年改，那现在回头来检视说啊，是不是要微调？现在不是微调的问题，所以谈到韩国瑜先生讲的是对的，回归到法治国家的基本原理原则。不是怎么挑的问题，而是你有没有遵守宪法的规定，你有没有不当的剥夺人民的财产权，你有没有让国家的制度长治久安，就是今天改明天改，比如说刚改过了，现在发现不对，所以要微调。那什么叫微调？那蔡总统说的对啊，请问什么微调？哇，你难得赞同蔡总统说的话、欸、可问题不是，我不是赞同他，我说因为这个总统也是很奇怪的，理事长翻白眼了。这个总统也是很奇怪的，就是朝令可以细改，制度变来变去，那变得我们老人家不晓得怎么养老啊。对，所以啊，还是刚那个话题啊，如果今天哈、哦，假设民进党的民调电话打来了，打到你们军公教的这个家里了，问说赖清支不支持赖清德，你们觉得会因为他讲了民调会微调、哦、哇？我们现在你们深蓝的这个时候就会喊赖清德了吗？其实军公教投票的意向在这一派非常单纯，有恩报恩，有仇报仇。那我们没有人会投民进党，这是基本的原则，99%都不会投民进党。所以民进党不要告诉我怎么改，你就幡然悔悟，好好的检讨，不要告诉我微调什么调，告诉我具体的内容是什么。那这样大家坐下来谈，我就回归到韩市长的意见嘛，我们重新检讨。坐下来谈，然后让有权机关提出、基本的那个释法的法案、那这样大家都才能长治久安嘛、今天只改军公教，不改劳保，不改农保，农保已经破产了不改，劳保的窟窿潜藏负债10兆、10兆、就不改，就你改那个改军公教，而且最严重的军保是越改潜藏债务越多，然后公教最稳健的改的越多，所以我不想荒腔走板。所以今天我看民进党的委员提出来的，包括说年金改革不管将来谁执政，重新检讨势在必行，2020势必要碰触这个话题，要处理就不管是谁执政，因为你如果不改，那个就是长期的那个动荡不安啊，因为民心不稳嘛，因为今天改了军公教，明天就要改劳保，那劳保改要不要改农保？农保已经破产了，不改。我说很奇怪啊，大家讲说基金会破产，农保已经破产了，你去问农民，有哪一个农民没有领到钱？奇怪，破产为什么领得到钱？请告诉我，破产为什么还领得到钱？那我们这些没有破产的说要改，农保没改，农保只交78块。78块，而且还有的县市不交，比如说新北市不要交，
新竹市不要交，金门县不要交，为什么？因为县市政府直接买单，就农保农民一毛钱都不要交，啊，要交的交78块，结果他有死亡津贴，有丧葬，有那个生育津贴，有残障津贴，还有老农津贴，有这么多给付，只要交78块，还有县市首长当烂好人，说你78块太少了，交起来没有意思，干脆就不要交，那你不欺负我们吗？你不觉得很奇怪？所以这个国家施政好荒腔走板，理事长，我还是有一个最后一个问题来请教一下，我还是很好奇哦。那你刚刚去现场东大门看过之后啊，你觉得预估明天608大概会多少人？会破50000吗？我不敢预估了哈，因为那个场地不是太大了哈，旁边又有夜市嘛，它也有本来既有的夜市，然后又有一块那个原本一条街已经烧毁了嘛哈，然后又有一些韩国语夜市也来了嘛哈，在卖衣服啦，卖那些。旗帜哦，而且那个广场不够大，那我正在看他将来，不过爆满是一定的，因为那个场地不是太大。好，那你明天记得在爆满的现场要来找耀州哦。好，明天要跟我们的现场，我就会来，好不好？对，好，我们现场明天再跟您直播。今天谢谢这个公务人员协会理事长李莱西，端午节又跟我们继续连线。明天情义相挺，明天还愿意跟我们连线的是情义相挺，明天也要情义相挺的哈。明天我们这个下午加开一集的节目哈，现场的直播，李莱西这个理事长也会跟耀州一起在花莲的现场哈。那我们先休息一下哦，还要再讲18%，还是我们先休息一下哦。好，还要来继续耀州。18%其实还有个部分呢，就是韩市长被黑的部分哦，到现在。昨天都还出现这个黑函的粉专里面有特别写说，这个蔡总统花了627亿买了108辆美军最强的战车哦。蓝营他说蓝营痛骂说好贵浪费钱。我坦白说，我到现在好像没有看到有蓝营有讲说好贵啊浪费钱啊。好，因为争取美军的这个军售的话，其实是。不管是马政府或者是蔡政府都一直在争取，只是你买得到买不到，有不同的政治的局势，所以我到现在还没有听到蓝营有骂，但是呢他就跟所谓的他们说恢复18%已经帮忙要花了800亿养这一些反年改，蓝营却觉得台湾付得起，然后附上了韩国瑜的照片，用这样的方式来影射。不过就是多次的解释了，韩国瑜真的没有讲出恢复18%。那韩国瑜当初讲的就是说要恢复政府要照顾的承诺，那怎么做是交给全序部来处理。但是蔡总统马上就被他说这个韩国瑜要恢复18%。他一讲完话，绿营里面的马上就接手了，对，侧翼就出现。不分区的议员王浩宇马上就说，如果要恢复的话，每个人每年缴税的时候就会多了3400块钱。这是他的第一趴的说明，第二趴他又变成什么12000、12200什么，就是另外一个算法，12000多哈，越讲越夸张。那洪慈庸他就也是说，花下一代的钱来成就你个人的选票吗？也是把他上纲到总统大选。不过韩国瑜后来不是发了一个声明，再一次解释一下，我绝对没有说恢复18%。可是这个声明还是可以被做文章，又说你这个法夹湾啦，又说你左视金非啊，反正每一个都会被他设套，什么都可以骂，什么都可以讲。是昨天赖清德也有讲呢，都还没有人出来骂赖清德。可能初选中了，也没什么好骂。没什么好骂的。新闻越来越热，讯息越来越多，用你听得懂的话说给你听。新闻大白话，周一到周五下午3点到6点 ，TVBS 56台 Live 直播。